美国国务院19日建议所有海外美国公民要更加谨慎，因为哈马斯与以色列的冲突加剧了世界各地的紧张局势，可能发生针对美国公民和利益的恐怖袭击、示威或暴力行动。通知建议海外美国公民在游客观光区保持高度警惕，注册美国国务院的智慧旅行计划，以接收信息和警报，并在海外发生紧急情况时方便追踪到位置，以及关注国务院的社交媒体。美国上次发布全球警报是在2022年8月，称基地组织可能会寻求攻击美国设施、人员或公民。据悉，美国国务院已指示在世界各地的大使馆和领事馆，在巴以冲突引发的持续抗议活动中进行紧急安全审查。国务卿布林肯还指示各国使馆评估，是否要向所在国的海外美国人发出关于示威活动构成潜在威胁的警报。